欢迎观看《遵义指数：八大货币 Rico 与波浪分析》系列视频。因为是金融交易，在此做一个免责声明：一、技术分析是概率游戏，没有100%准确的分析；二、此分析仅为闲云九法之一，观局，不足以作为直接交易的输入条件，仅供参考；三、外汇交易有风险，请谨慎投机，盈亏自负。在做今天的分析之前，做一个自我介绍。本人字号遵义子，旅居新西兰，是职业者，曾获得2届 DaxCopy 外汇城市交易比赛阅读冠军。目前是多家外汇交易公司的注资交易者，喜欢读道书，欢迎访问本人博客。今天是6月10号。新西兰时间12点16分开始分析一下八大货币的 Rico 和波浪理论。我们先看一下美元。美元我把这个 4H 图四小时的图稍微缩小了一下，能看到比较远的那个局势。一样的，我们看一下它现在这个位置正好是一个关键的位，但是前期在这里逐字回调，然后又继续上传上去，就是说它这个阻力位已经被消耗了一部分，所以这次突破的时候就没有一个比较大的回调。就目前来看，它这个 PSY 值也是比较强势的，所以我们再拿斐波那契来算一下它的 target 位。美元突破了几个关键点之后，回调 50% 就继续上攻，现在到了 0.786 这个位置，貌似也没有什么阻滞，但是在这个前高的位置可以看到是一个比较大的阻力位。综合分析一下，还是应该会继续上涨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日元。日元在四小时图里面看不到前期的高低点，所以我们把它切换到天图。在天图的位置就明显能看到现在是属于一个支撑位，一般我们这个支撑位就用一个 K 线，所以一个 K 线的长度，所以我们用这个图就是表示它的支撑位，所以在它的四小时图里面有所上涨，但是呢，它总体的趋势目前来说，如果它还没有突破这个点或者这个点或者这几个点，还是向下的，继续向下的。这几个算是一个阻力位，我们再看一下它这次日元的反弹
到什么位置，就至少能看到，因为这个阻力位的力量并不是很足，它只有一个点。这个区间的力量，阻力位的力量比较大一些，再加上它这是0.382的位置，所以这个应该是个 target。所以我们姑且认为它会反弹到这个位置。这就是日元，我们再看一下欧元。欧元，这是一个阻力位，正好到这个阻力位的位置，4小时图到这个阻力位置。我们再看一下1小时图，来细分一下。1小时图也看不大出来，只能看一下它是不是同时也在斐波那契的位置，0.5突破了，到0.618的位置在这里，所以欧元。目前来说可上可下，但是向下的概率比较大，因为它这个向下的动力很足。目前的反弹也只是在0.5，还没到0.618的反弹距离。好，看一下英镑。我们还是先看4小时图。4小时图，这个是一根比较重要的阻力位，现在正好打在这个阻力位的位置上。再看一下1小时图来细分。这个下跌动力也是比较足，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反弹的斐波那契的位置，到0.382是这个点，就空间也不是很大了，上涨的空间也不是太大，而且。这个点也是相当重要的阻力位，一二三三个点，4个点，所以就蛮大的可能性就是到这里就继续向下。我们再看一下澳元。好，我先看一下4小时图。澳元这一根线是明显的阻力位，而且起到了作用。来看一下1小时，1小时图。这一段的动力比较足，如果它这个阻力位起到了作用，就有这个，这一段就有可能成为一个推动浪，这一段是一个回抽浪。这个回抽到了零点
236，说明回抽的力量还是挺足的。但目前看，还是先以这个走推动浪的可能性比较大。第一个 target 应该是前极低点，如果突破了这个点，就 target 是 1.618 这个位置。好，再看一下加币，先看一下四小时图。四小时图突破了，还看不出来，只能看一下天图，会不会能看到什么阻力点？啊，果然是一个阻力点。目前来说，这个是一个关键的阻力点。这个点，现在到了这个关键的阻力点，天图。所以再切换到四小时图，有这个可能性，因为这个阻力位有下跌的可能，因为它这个有一个背离。这边仍然是有一个背离，我们再切换到一小时图看一下。一小时图的话，因为这是一个反弹浪，这样的话我们看一下这个推动浪的位置，这个推动浪到 1.618 的位置就应声下跌，同时也是刚才的天图的阻力位，所以有下跌的空间。姑且看，但是它因为还是在一个推动浪之中，看一下它会的 target， 回到前期高点这个位置的话是 0.618， 就是说我们至少要看到 0.618 这个点才会有阻力，才会有支撑，等到了这个位置再进行分析。再看一下瑞士法郎，瑞士法郎，我们先看一下四小时图。四小时图，这个点也算一个关键的位置。这个点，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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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有支撑。所以瑞士法郎目前看还是一个在走推动浪继续的行情。再看一下它的一小时，我们刚才看出来认为它是这个走这个推动浪的延续，那我们就看一下这根推动浪斐波那契推动浪，是这个这一段是推动，这一段是回抽，现在是回抽到 0.382 的位置，就继续往上推动。所以它的 target应该是先上100%这个位置，
这里主力还比较多，如果突破了这个百分之百的位置，才有可能去看1.618。当然也蛮大的可能在这个主力位就又继续震荡。目前看是上涨的可能性较大。再看一下牛币，我们先看一下四小时。牛币的主要点在这里，这一根，所以也知道了一个主要的位置。它的推动浪，这个是明显是一根推动的，这个是回调浪，所以画反了，这个可以用这么画。因为推动浪，我们从推动浪的终点开始拉，再到推动浪的起点是这个位置，再把它展开，就能看到再继续推动，因为这个是起点，这是终点，回调 0.618%， 又继续推动，有蛮大的可能性继续推动，所以目标位第一个是100%的位置，第二个才是 1.618% 的位置。我看一下它的一小时，一小时图基本上也是这个结论，就是更精确一些，到了 0.618% 这个位置，然后向下。好，今天的八大货币 Ripple 与波浪理论就分析完毕，谢谢观看。